大家好，我是老外爸爸。我听我太太和我的岳母说，可以用这个破布子，用它里面黏黏的东西放到竹子上面，然后可以去抓蝉知了。所以今天我们要去抓知了，用这个破布子。我们过来看一下，你要把这个上面的头的部分拔下来，黏黏的东西挤出来。就粘上去，那个籽不用，对不对？就是黏黏的东西而已，对不对 No, you can say the seed. The seed has the main sticky thing. 对不对 Yeah. Don't you ever do that. It's sticky? Yeah. Okay. 你在做什么？可以。你吃饭了没有？有。They look nasty or what? Looks sticky and like it's getting Yeah. hard. Okay. So let's go. 好，我们要用这个去抓蝉，我们去河边看看。应该是现在我们在用破布子吗？不是，破布子不粘了。已经不粘了，太晚了，对不对？现在改成用这个胶带，对不对？Yeah， 这样子也可以松松的，那么就走过去。Almost got it. 差一点。See that? 第7天没有。你看，终于抓到了！第7天，而且一次抓了2只，太棒了！你看，好刺激哦！一次抓到2只哦。好不爽哦！哇！抓到2只，
我连续7、8天都出来，每一天出来，为了是要抓这个蝉给你们看。本来我们要用破布子来抓这些蝉，不过后来那个破布子太旧了，所以已经不粘了。今天我改成这个胶带，那看看你们用什么胶带。如果那个胶带太强的话，非常有可能会粘住到它们的翅膀，它们就会受伤。所以如果那个是你的目标，你要把它们处理掉，那用很黏的胶带也没关系。如果你要放着它们，那就不要用那么黏的东西。Hi girls， Hi， 有抓到什么呢？蝉，看一下，不要don't shake， 放在里面。终于，我们去了几天。好大声，这是 male， 这是 female， 看得出来吗？听得出来。哪一个是公的？这个，是哦。有没有看那个是？啊，这个是好蝉，这个是蚕，好，我们看一下蝉跟蚕。蚕，这个是什么蚕？这个是蚕宝宝，蚕宝宝。为什么我们养这个东西？朋友送给我们，它在吃什么？他在吃桑叶，桑叶。所以他们很难念，它这个是蚕，这是蝉，太棒了！一个是丝，一个是吃，看一下，在吃叶子对不对？桑叶。谢谢你们天天跟我一起去哦。客气。终于抓到了。终于啦！终于。拜拜。拜拜。好大声！终于抓到了。好，今天的影片到此为止，谢谢收看，我是老爸爸 Steven，我们下次再见，加油！